注意看，一只怀孕的狗妈妈叼着一个篮子出来找吃的，恰好被一个狗贩子看见。只见他想了想，从兜里掏出一点食物。善良天真的狗狗想也没想就跑了过来。小的时候，他妈妈一定没有告诉他，陌生人给的食物千万别吃。下一秒，善良天真可爱的狗妈妈就凭空消失了，只留下空荡荡的一个放食物的篮子，真的是太可怕了。行，还能吃吃完之前说好的价钱，食物啥时候整啊？可恶了！今天就整，明天赶集了，一定会交给你了啊！他们做的这一切，被战狼恰巧碰上，或许就是这么巧，那个狗狗命不改绝。战狼想了想，想救狗狗，只能智取，不能莽撞。于是他一路跟踪过来，看看动静，等待机会。时间就是生命。狗贩子磨刀霍霍，战狼首先冲着狗贩子叫了几声。啊，不错啊，今天买一送一。贪心的狗贩子高兴坏了，就追了上去。殊不知这是战狼设计的圈套，战狼把他引到山上，然后自己跑回去救狗狗。狗贩子气喘吁吁地来到山上，战狼早就不见了踪影，这可把狗贩子气得够呛。妈的，一眨眼功夫到哪去了啊？而另一边，战狼已经在救狗狗了。不得不说，战狼的智商真的是值得佩服。时间就是生命。只见战狼迅速地解开绳子，带着狗狗离开这个可怕的地方。当狗贩子气急败坏回来的时候，战狼他们早已逃之夭夭。啊！我去中计了呀！这一瞬间有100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，或者继续等，这等也……哎呦我的妈！